大家好，我是敏忠。有一个客人打电话过来说，他的车子发不动。他前几天换了一个电池，车子电瓶换了，然后开了一半，然后停下来，再发动发不动。然后我现在过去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那就走吧，带大家去看一看。现在我们到了，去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检查这个 starter relay， 然后还有这个检查它这个 flip fuse， 看它哪里有短路。只要每一个它的那个 fuse 都很好的话，那我们里面还有一个 fuse。把这边的壳打开，它这边还有几个 fuse 检查，哪一个是有经过 power 的，应该是这个。看一下，把它要看看。它这是好的。我们先换一个它新的 relay 看看。首先，我们先把这电池这边的电池先拆掉，先拆掉负电，然后再拆掉正电。再把它这 bracket 拆掉。它这个 starter 蛮简单的，它这边有一个正电的，然后还有一个电在这边，这两条线拆掉，然后它这边一个螺丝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个螺丝在这里。
这两个螺丝拆掉就可以了。See you. OK。现在拆这个，它这里2个螺丝。这螺丝拆完了，我们旁边这边还有一个。这个拆出来了，现在应该很好拿出来。现在拿出来。现在就拿出来了。然后我们跟那个新的来比一下，要看一下是不是一样。只要一样的话，就可以装回去。对，都是一样的。对，是一样的。这个再装回去。这种锁子呢，把这个盖上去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线，然后再装回去。现在检查都装好了，那我们进去试着去发动看看。哦，它可以发动起来。啊。然后看看里面有没有什么灯亮起来。好，只有一个那个 C 标的灯，15万迈啊，156233迈，很好，不错。
如果你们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在底下订阅、点赞、分享。好，就这样子，我们下个影片见。